你给调一下。这是那个拇指琴吧？调琴，你是1分钱不想让别人挣啊？行，调完了，我看你啥时候能练会啊？等完你不试一下啊？谁知道我学没学好？啥意思？想难为我呗？这不伸手就来吗？就这啊，干别的活儿，努力赚钱，提高收入，试试毛病，换台插5。